仰慕似寒山，共奏出快乐交响，用笑声感染每一位。垃圾喺边度啊 ？Google Mail， 我哋潜落去睇下咯。梗系得啦，喵！点解海下面嘅垃圾同海上面唔同嘅？都唔浮埋一齐嘅？浮埋一齐嘅话，垃圾就可以一齐捞上嚟，咁样要点清洁啊？系啊，点解有啲垃圾会浮喺海面？有啲又会浮喺海中间，有啲又会沉落海底嘅。唔通同浮力有关？好似小马咁瘦，就会向上飘啊飘啊；好似壮壮咁肥，就一定会向下沉啊沉啊，一路沉到落海底。唔系我啊！哼，浮力唔只系同重量体积有关噶，同密度嘅关系其实仲大啊！想知道更多，我哋就要问下阿石啦。逻辑智能。阿石，阿石，浮力同密度有咩关系噶？浮力同密度嘅关系就系当物体嘅密度比液体嘅密度高嘅时候，物体就会向下沉。相反，当物体嘅密度低过液体嘅时候咧，物体就会漂浮喺液体嘅表面啊。冇错，物体会漂浮同下沉，取决于物体同液体嘅密度边个低边个高。咁我哋嚟做个实验睇下啦。咁样物体全部都向下沉，好似冇办法证明密度同浮力嘅关系啊。喵，嗯，应该要改变水嘅密度，冇问题啊。我有500倍正能量，我哋再试下啦。咁就要准备唔同嘅液体，要密度唔同嘅。蜂蜜、牛奶、番碱水、清水、植物油都是密度不同的液体。螺丝帽、蓝莓、提子、胶樽樽盖、海绵都是密度不同的物体。将这些液体和物体都放在杯里面，就会知道浮力和密度的关系了。哇，这些液体不会捞在一起，会自动分开的。咁系因为液体嘅密度唔同，密度越低就会越浮喺上面噶啦。所以蜂蜜嘅密度最高，然后就系牛奶、番碱水、冻水，密度最低嘅咧就系植物油。我就好似植物油咁轻盈。到我啦，睇下边个物体嘅密度最高。咁就可以知道物体同液体嘅密度高低啦。嗯，海绵嘅密度最低啊，同我一样，所以浮喺植物油上面。螺丝帽同我一样咁强壮，密度一定好高啦，所以沉喺杯底。嗯，螺丝帽嘅密度最高，然后系蓝莓、提子、胶樽樽盖，密度最低嘅系海绵。喵，潜水艇都系根据密度同浮力嘅原理建造出嚟噶。真系噶？嗯。潜水艇可以通过入水和排水调整密度，入水的时候潜水艇的密度会高过海水，就会向下沉。潜水艇将水排出去的时候，密度会变成低过海水，这个时候就会向上升到海面了。原来是这样，这个实验真的好玩又有用啊。在今集的故事入面，我们学习了密度和浮力的关系。浮力不只是跟体积重量有关，和密度的关系还更加紧密的。倒不同的液体落去水杯入面，看看会不会分成一层一层这样。
然后再摆不同的物体入去，因为密度不同，漂浮在杯里面的高度都会不同的。试下用不同的液体和物体看看，说不定你都可以创造一艘潜水艇的。